阿拉善英雄会左旗会场的第一天，遇到咱们宁夏的客户，他后面牵引的是一台爱国者的小车。你看看前面这儿改了一个白色的箱子，突然间发现这里边暗藏玄机。Hello， 哎，他还能转个身儿来，一会儿带你出来玩啊！这儿改装了一个拉着爱犬的一个小箱子，它这个高度还可以，这个狗在里边，这个身高是能站起来。看见主人了，看见主人了。你这么开的？这个因为我要打开这个，我这做了个折叠的。你完全能折叠起来是吧？要不这个门开不开？对对对，哇，你这设计太巧妙了。现在我把这个梯子改到这里头了。梯子改这儿了啊。要不你就停下时候怕丢放嘛，要放里头。你加了个梯子，把液压杆力度又加大了是吧？液压杆没换，我准备换掉。还没换？没换，我是找着厂家。我给你推荐一个。我把后面改俩水箱。走看看。我这后面改两个水箱。这些贴纸你都可以拆的。这些反光贴儿。你这么改，这儿藏了个水箱。两个，一边20升。因为你那水箱只能用2天，我在那试了一下，出去一试要用，只能装5桶水，出去用1天就要用3桶，只能1天半。我就说再加上这2个就可以干。平常不用的时候，远了我可以当油箱，换成油箱。对。完了我去钓鱼时候走得近，我就拿掉把钓鱼渔具往这里一塞，钓鱼往里一塞，里面也没。到越野的话，倒不受太大的影响，是吧？不受影响。这个高度我量了，你底下最低的时候是30公分，我这改完底下还有13公分。这改得好。好，我这样用原来这2个弹簧桩把这做了。帐篷没改吧？帐篷没动。帐篷我原来想着上面做俩固定，这样能再背2个行李箱最好。下来之后行李箱一卸，对，那个就可以把那个就带着覆盖什么时候多的就可以放进去。你这儿又加了个小，这设计的好，这儿还能。水管就是放东西。这设计好，2侧都改了。那狗叫啥名？糯米。糯米。糯米。这打。这个不跑，它就只要主人在了，它就不烂。这你是干机械加工吗？不是。你怎么想的这个机构有这么好？我喜欢动手的。这儿怎么改的？我就做了个盒子，往里塞就行了。你把能利用的地方都利用上去了。对，我要还出去钓鱼嘛，有些东西你放在外头，有时候一停1、2天，或者你不玩的时候扔到哪，你外面这些东西丢都是个麻烦。这里边改了一个太阳能板，就是那个200瓦那个板。对，你这样就不用老开后门拿了，是吧？对，我就不用开着，用的时候我就在这开就行了。这样一锁着，我也就不会担心车里面就尽量把空间腾出来。对对对。